受伤害的危险。如果跨不过这一关，很难会有进步。起，来。因为他们的默契不多，所以我跟老师决定让他们两个呢，联合去筹备一个小小的聚会。其实他们这个聚会，一起他们为了一起筹备聚会，爱南邀请所有的家里一同为大家准备丰盛的火锅大餐。忙忙碌碌的分工合作。哎呀，这个水。Are you okay? I'm very okay. Okay.